吟诗，我要学落，做阮自己庙的听。每一日清早我困醒的时，我要对主来学落。感谢上帝赏赐一顿又搁是新的一日，你的听为说伫我的心边，听空是你所想事，我的心欢喜，我的心快乐，主的听空临到我，伫基督内面享受伊听空，自由自在真快乐，世上无有任何代志会加当上帝听，伫基督内面享受伊听空，自由自在真快乐。我要吟诗，我要学落，做自己庙的听。咱每一日拢是新的一日，但是上帝赐予咱每一日新的一日的时，咱爱有一个服侍的心，咱随时来服侍上帝，服侍咱周围的人，咱对咱周围的人好，啊帮助因，若有拄着困难的人，咱甲因帮助。所以咱一生要服侍主，也是服侍咱周围的人，帮助咱周围的人。